现场的七位选手，每个人的编排都会有不一样的啊。马上罗欢表演自由操了，罗欢的舞蹈还是很有特点的。高举腿转起720度舞蹈开场到位。后900。900也是一个地主的难度，是技巧类的。立转1080度。前团接后720。间接连接的一个跟头串。后团2周。往前蹦了一步。后续2周微微的一小跳。他的舞蹈就表现得非常的妩媚，这是一个比较成熟的成年组女子体操选手所应该具备的气质。罗欢他的舞蹈还是非常表现得非常的